响，嘛有义务爱学习，因为咱拢是诚做人的帮赞，嘛是诚做人的模范。你若袂晓，你哪帮赞人？啊，你若想讲，你若拢无学，伊嘛无学，伊嘛无学，大家拢无学，啊，你若拄着问题是啥物帮赞啥？咱是彼此帮赞的，总是咱若有努力，咱免啊帮赞别人。咱若需要时，佫有啥会当甲咱帮赞？学习是咱所着认真去面对，咱敢学习啊？每一礼拜咱甲咱来到礼拜就是，咱敢真正学习。伫基督耶所内面受创造的，咱讲咱带无共款，会讲无共款的习惯，无共款的想法来到教会，要改变，参像耶稣共款，咱的目标是一致，总是要改变啥物？你来看，即个嘛，来到教会看，即个袂合我嘛知，即个参我做法无共款，迄个袂合我的位。感觉足侪啊啦，你看袂落，足侪你袂习惯的，足侪啊啦你无介意，但是你拢袂记吼。咱内本来就是要调整遮个袂欢喜、看袂落、到无介意的，啊无第二点创啥？咱毋应该毋是去挂入遮个无欢喜、无介意、甲袂合你的规个，你应该较重要是去看遮个无合无好的后壁面到底是要安怎做，才做会好。圣经来讲要安怎做？来，伫咱所读的圣经14、11，甲咱讲啥物？伊要诚做咱的和平，主耶稣要诚做咱的和平，就是主要甲咱教，要安怎做甲伊的和平。目标是啥物？叫咱拆去啥物？中间三界的墙。外语是啥物？拆毁中间隔绝的墙。所以我说用这个相，一个墙伫遐。主讲，若要达到迄个和平，若要学参像我，若真正要互恁的性命都大甲改变，把墙拆掉。结果你想即个墙，就伫遐尔，要拆掉简单无？就举一支骨皮啊，还是讲拆简单？都免三两个就讲就了啦，介简单嘛，介简单，啊，若无人拆？那这简单的代志，为什么这久一直咧讲拆墙？我那个墙是多高、多大、多长、多远？那往里长城一天拆一点嘛，拆了啊，那会这久还搁咧讲拆墙？耶稣有甲咱讲哦，咱大概讲到这个墙，咱想着啊，外口的隔壁，人跟人的墙伫倒，你跟我的中间啊，这里有一道墙。但是耶稣甲咱讲，墙其实在哪里？在你心里啊，墙没有在外面啊，看起来就好徛，徛来徛嘛用，就是因为墙在哪里，就伫你的心肝内啊，我无法度徛来甲你徛，干来啥会当徛？你家己会当徛，因为迄个墙若无拆掉，你永远戴着有色眼镜在看人家。迄个墙你若无家己无爱拆掉，你讲圣是要甲你讲照，讲耶稣要甲你教伊生命款式。讲真理要安尼压伫你的心肝内，够法度，拢无法度，因为都被你的墙挡住了。毋嘛你抵袂着遮个，你甚至安那嘛看无你头前的路，因为你家己挡掉。毋是上帝限制你，是你限制你家己。毋是上帝无爱光照你，是你挡掉无上帝光照你。所以耶稣讲，当你要除去人的茶油时阵，木屑。眼中的木屑，先除掉你自己的梁木，因为别人的代志搁较严重，你会感觉你会低，你会感觉你会生气，你会感觉你不满，其实上重要拢是啥问题？你爱先调整你家己的问题，因为你若无想调整，你要哪知影解决问题方法？你若知迄个方法，你要来甲教讲，把你的木屑除掉，因为我知道了怎么除掉我的梁木，你要来诚做人的分享。诚做人的帮赞，诚做人的祝福。所以，这个墙不在于外面，而是在你心里。这个墙若继续逼个，伊就会影响你。你到安那，你看无你家己的问题，甚至你无法度成长，甚至啦，你若甲人的中间产生迄个距离，因为你有个墙，阻挡你自己亲近别人，也阻挡别人来亲近。所以，你永远就看无
家己的问题，只有安那看到家己的井底之蛙。所以主讲，即个墙爱拆去，爱拆去。伫生活内面，咱知爱面对，爱牺牲，爱付出，爱趁疼。那安尼，咱就要用信仰求主耶稣帮助咱有信心来拆去即个墙，拆去咱家己所大有色眼镜，拆去咱家己所无欢喜的。所以圣经爱咱拆。你若无拆去，你无法度行出上帝爱你行好。你若无拆去，你信主的目标永远都达袂到。你若无拆去，上帝祝福都无法度到你遮，毋是上帝无互你，是因为你甲挡掉，你摕袂到。毋是上帝无互你哦，是因为你家己甲挡掉的哦。所以主叫咱爱甲心内迄个墙拆去，拆什么款的墙？你爱拆毋是别人的，是拆你的，拆你家己老我的墙。你内面迄个句话，你就免知讲爱牺牲、爱流血、爱付出代价、爱诚做好的模范，但是你敢有愿意？还是找借口来搪塞？你若有愿意，先把你自己的墙拆掉，先做互你的囝看，你才要求你的囝对你安尼做；先做互别人看，你才要求别人对你安尼做。咱茫只是咧讲问题、放大问题，迄拢会当解决问题，因咱不了的问题啊。所以你讲那个我知道有什么了不起？请讲那个我不知道的好不好？你若要讲问题，我嘛看有，你嘛看有，瞎子也都看得见。问题是要让瞎子能够真的看见他该看见。讲出有法度解决问题的方法，这才是咱要来遮学习的啊。咱毋是要来遮讲问题，咱是要解决问题。总是解决问题第一步，先把你的有色眼镜摕落，先把你迄个无愿意接纳的心拆掉，把迄个墙拆掉，互你愿意来面对问题、讨论问题，甚至安那参考别人解决问题的方式，搞不好有效的。因咱来就是要成长，要突破，把你的墙拆掉。第二个，毋通指责别人。当你要指责别人，先爱记哩。有四支砖头咧逼你家己，先问你家己，无你到底做对了没？你若没有做对，怎么可以说别人做错？你若反省你家己，对的，请做你的安慰；毋对的，请做你的反省。互你搁较认真，互你毋对哪来哪少，互对的哪来哪济，自然你的成长嘛会诚做别人影响。当你看你家己毋对，愿意认错的时阵，别人嘛会讲歹势啦，其实我嘛毋对，对无？你若要讲别人毋对，伊嘛会讲你毋对。你讲的一项讲你100项，恁若两个要讲你毋对，你毋对，嘛毋免直接讲毋对。咱本来就袂直接讲啥物，歹势，我较毋对。咱是认错，再来认即个主的干事。咱来承认主，就是承认咱家己是毋对的人，咱要学伊会对的嘛。既然咱是毋对的人，咱有啥物头好夸口？既然咱是毋对的人，咱就是要来学习的嘛。所以认错是咱上基本的嘛。就算咱是徛有理的，嘛因为即个理来得到另外一个灵魂，毋是因为理来逼走另外一个灵魂。咱的理参想共款，要互人得救的，毋是要互人失丧。第三个，当你若要转去倒时阵，爱记咧主耶稣。主耶稣转去倒是为着啥物转的？为着上帝转的，为着信仰转的，为着原则转的。伊将来就毋是为着伊家己起毛钱咧转，伊毋是为着伊的民主咧转。所以你当你为着信仰来坚持时阵，爱坚持迄个信仰对的，毋是要用信仰来满足你家己。今日无论当日，无论牧师，拢应该是为着即个信仰会当互咱得到祝福来努力来拍拼，会当因为即个信仰，互大家安心伫即个生活内面做伙来生活，做伙来突破，做伙来成长，做伙来领受祝福。即个是原则，毋是要用咱的积分来满足咱家己的需要，毋是要来用即个积分来得到搁较侪权，坐搁较大位，领较侪钱。
所以当咱啊想去，为着主来想去；当咱若要转倒，为着信仰的原则，毋通为着只是满足咱家己。所以咱若要拍掉、要转倒，是为着要断掉咱家己迄个虚假的面具、虚荣的心、自私自专的心。只有将这个拢摕掉，咱才有真正互光照伫咱的内面，互咱会当明白咱家己，接纳咱家己，改变咱家己，来成做基督的款式。所以咱是伫基督耶稣内面定心爱受创造的，这就是主爱咱定心受创造的过程，将你家己的躯拆掉，定心来起主耶稣所爱咱起的，就咱家己拍破。互主耶稣捏造咱，成做一个伊所欢喜的器具，毋是咱家己买，是主爱咱怎样做，咱就怎样做。主要甲咱捏做啥物款，咱就互伊捏做啥物款。这才是上帝爱咱去做。兄弟姊妹，主爱咱成做一个新创造的人。第一面对啥物？你家己的心啊，把心墙拿掉，心来改变，心来有主。你若心内有主，真自然，你就会发出主耶稣的光，互人看见主的怜悯，看到主的疼爱，看见主的救恩。人看见你，就哪亲像看见主；人看见你，就看到平安、喜乐、甲盼望。真自然，你就安那会参人好到底。这个好到底是假的，不是勉强来的，是发自内心的。你愿意接纳一个人，成做你的朋友，是出于你的心。嘛是因为你的心感动人，愿意参你做朋友，毋是一个虚假的面具。讲两句寒暄的话，人就愿意参你做朋友。人愿意参你好，是因为安那你真心愿意对待伊好。所以你心若对，你的行为就对，你甲人的关系就对，肢体中间就真正会当合一。圣经提醒咱是互相做肢体，结连而主的。所以咱拢是照身躯的模式受结连。咱知影咱的每一个细胞、骹手拢爱安那对血液内面得到营养分，总是迄个得到安那是分享的，毋是独享的。迄回人讲拢干那留甲一支手，其他拢无留，会巧伊。所以迄个血液是共享的，主耶稣是咱共享的，咱所得到温度是咱共享的，你所得到丰富嘛是咱共享的。不是你独享，咱是共享，是分享，而且伫咱的信仰内面，咱所要追求的迄个是啥物？互相来尊严，毋是手讲我比骹佫较厉害，我会当免骹麻紧，我一支手会做会到，但是手袂走。圣经讲，咱无论是骹是手是头，拢爱互相来尊重。今日人学咧讲，哦，你的手，即支手有够厉害，哦，有够勇诶，会当摕物件。当人甲你学了，甲你补的时阵，你嘛袂记，无米啊。若毋是骹吼，我一支手佫较有力，我嘛看袂起来。你若无骹，你寒嘛是伫涂骹寒尔。因为啊，身躯甲头发变寒，你敢你寒会起来吗？寒袂起来，寒是手咧寒，但是咧，若无骹帮你支撑，你哪寒会寒？你寒袂寒啊？你嘛是伫涂骹尔，你有举跟没举是一样的啊。所以手无啥物好夸口，是因为骹会斗相共。所以毋通因为你得到好仔声，你就袂记咧别人所付出。就是咱若感觉今日礼拜真感动，绝对毋是牧师啦。因靠所有今日主日礼拜侍奉的同工，才有法度互咱今日有即款的领受。所以即出戏毋是牧师家己演的，是所有的侍奉同工做伙来演，嘛是安那咱做伙来配合。因为你若无心，你就袂拍开。你若有拍开，你自然就有领受；你若有领受，就表明咱拢是一个成长的基督徒，来互上帝祝福。咱拢知影讲，天助人助，天助人助。人若无家己努力，上帝要祝福你嘛得袂到。总是人若有努力，拍开心来换心你家己，参人搁好。自然的，上帝嘛甲你好，地和天就和，若天若和嘞，加倍祝福，让地上的人领受更多的祝福。
咱是因为先做出好改变，互上帝欢喜，加倍赐福互咱。上帝因为加倍赐福互咱，所以咱更加荣光伊，因为咱领受的愈侪。富荣共存，上帝爱咱的，就是通过主耶稣来明白即个真理，得到即个要紧的教示，互咱真实来面对咱家己，成长、突破、付出应该牺牲的代价。咱才法度诚做信仰的见证，互即个信诚做咱的祝福，也诚做咱的家庭、咱的囝儿世岁的祝福。所以咱若有光，家庭就光，婚姻就光，事业就光，生活嘛光。光所带来祝福，你就得会到。咱若无光，你所行到所在嘛袂光。人经解，因为你是基督徒，无看见你的光，就参像迄个盐袂咸共款，你会受人气散、看见。所以咱的看见，毋是因为别人，是因为咱家己所做。话咱真正来伫教会，真正信耶稣，诚做咱的目标，咱的救主学习的对象，咱就爱掠伊做咱的方向。无论什么代价，无论偌痛痛，无论时间偌久，付出、牺牲、改变、成长，是甲咱亲像主耶稣共款。今日是总会事工的纪念主日，牧师也要一只邀请兄弟做伙来关心。咱总会事工就亲像教会咧关心所有团结机构共款。总会，咱讲伊是总会，就包括啥物？伫关心所有做一个台湾徛起的基督徒所应该关心的。所以无论是台湾的文化、台湾的社会、台湾的受造界。